魏老师，之前给你的药还在吃吗？在吃，而且药效比我想象中好很多。我现在多了很多我之前没有过的感受。老师，我本来是想告诉你，之前配药的时候拿错了，给你的那个只是普通的维生素。但如果你确定你有了新的情绪体验，只可能是你突然拥有了正常人的情感感知能力。知道了。这是我的眼泪吗？可我只在那种柔软的人脸上看到过。我曾认为这不过是软弱的标志，直到这个人的出现，我开始嫉妒他的眼泪，他的坚决。也许是他的病毒进入我的体内的时候，把他的健全一并带给了我，然后可以成为幸福的奇迹发生了。一个拥有爱的能力的人，在面对爱人的时候，本能的反应是什么？找到了，幸好没弄丢，我用 AI 画了好久呢。
终于到家了。哎，你别乱动，这样会扯到你伤口的。这样我才不会乱动扯到伤口。哎，对了，有一个问题困扰我好几天了。我在悬崖上的时候，依稀隐约看到了一条龙，你有看到吗？那是我的龙。啊？所以这条龙是你的宝宝啊？就跟南星和他的章鱼那样？对啊。你的宝宝比你可爱多了。你养的，脾气和你一样难搞。所以他平时住在哪儿啊？住在深山老林里面。毕竟他是异类嘛，远离人群也更安全，也会更自在一点。就那个男孩子好孤僻的，平时看到人啊都不笑的，还不打招呼。之前新闻不是说嘛，这种人呐会发疯的。其实，我很开心和你成为伙伴。伙伴？只是伙伴吗？这几个月真的挺特别的，各种极限逃生，甚至还进入到你的梦里。我也托老师调查过这些梦了。落日森林里面有一种蕨类的植物，当雾气的湿度超过90%的时候，会释放出一种特殊的分子。所有吸入这些特殊分子的人，都会被它入侵大脑中负责记忆和幻想的区域。所以我们的梦就连接在一起了。准确的来说，是我们共享了彼此的潜意识。潜意识的话，那梦里面经历的，也有可能是真实存在和发生的记忆了。你爸妈出事那一天，你看到了凶手的背影，你也知道他是特殊管理区的人。对，这些年我一直在调查他的身份，但始终没有他的线索。等我们集齐碎片，我陪你去找杀害你爸妈的凶手。但那天的记忆因为你的出现重构了。原来这一切都只是我的脑补。我不想死了，你要去哪儿？带上我一起呗。在我们小队我是最强的，他们都喊我 Max， 我一定可以帮到你的。不要，那个时候我就下定决心，旭哥，我一定会和你顶峰相见的。可是，在我为你铺好所有的道路之后，你却亲手杀死那个曾经充满理想的你，毁掉了我所有的期待。既然你已经不是那个曾经的你了，
那就去死吧！给你的那个只是普通的维生素，但如果你确定你有了新的情绪体验，只可能是你突然拥有了正常人的情感感知能力。知道了。一个拥有爱的能力的人，在面对爱人的时候，本能的反应是什么呢？找到了，幸好没弄丢，我用 AI 画了好久呢。听说你们要买那块碎片，你随便开价。刚刚听说你们是特殊管理局的人，那追踪手段一定很不错吧？我有个朋友，他老婆……你老婆怎么了？不好意思，他有点耳背。你继续说，你朋友他老婆怎么了？好了，咱们也收拾下东西，走吧。先进去，坐到椅子上，因为从现在开始，我要审判你了。B 型感染者对 A 型感染者莫名的狂热，完全吓坏了吴农宇。吴农宇撞到了柱子，然后他就这样晕了过去。我对这段外星文字的解读，大家觉得还过得去吗？那接下来呢？吴农宇就被带走了吗？还有 A 型是靠味道吸引 B 型感染者吗？哎，我们现在是在研究探索机器人带回来的外星文明信息，大家能不能给点专业的态度？从现在已知的信息来看，这个外星和地球的基本状况非常的接近，那是不是这个叫做 Affinity 的病毒，未来也有可能出现在地球呢？还有这个针管里的成分是针对病毒研发的药物吗？我们继续解读，就从吴农宇晕倒之后发生了什么开始。他不知道昏睡了多久，直到醒来的时候。昨晚你磕到了头，有点轻微脑震荡。还记得为什么会磕到吗？好像做了一个很混乱的梦，记不清了。你是医生吗？原来我出场自带恐怖片音效。他和5年前那个人长得太像了。你们好，我是金内尔斯生物医学研究所研究员顾燕青。昨晚你们过了约定的时间还没来报道，电话也打不通，所以我就被安排去找你们俩。结果看到你们俩在小树林里晕倒了。报警！赶紧报警！昨晚树林里出现了好多杀手，他们杀了好多人。他不会真的是5年前那个人吧？
你现在是不是觉得全身上下没什么力气？蘑菇汤有毒。啊！昨晚你们煮的汤里面有种致幻菌，导致你们全身无力以及致幻。怪不得我还能跟那个杀手过上2招呢，原来是幻觉啊！我都说了，野蘑菇不能乱吃。好了，你们身体里的毒素应该代谢的差不多了，收拾一下，跟我去见所长吧。快点。气质是很不同，但长得和那个人也太像了，我还是不能掉以轻心。哇塞，这反勾环境也太酷了！这是捐赠遗体跟我们做研究的志愿者，以后他就是你们的大体老师。郭老师，你一会儿有空吗？还想请你帮我看看论文。找丁老师一起吧。你们就是新来的实习生吧？师姐好。行，我去带所长过来，你们请随便。我帮你招待他们。你们俩就在这坐着吧，别给大家惹麻烦。所长，推测他俩昨晚应该是吃了毒蘑菇后中毒晕倒了。毒蘑菇，毒蘑菇，蘑菇好啊！哎呦，这都多长时间没吃过，我天天想吃了，我想到头都大了。哎呦我啊！今晚野生菌火锅。吃饭前先把正事干了。顾燕青的履历看着很合理，不太可能是那个人，但越看越像呀。一般高智商反社会人格都极其擅长伪装，万一顾燕青真是那个人的马甲，我是不是应该给所长提个醒呀？顾燕青有案底，他杀人了。知道我秘密的人都得死。头又难受了。给你们介绍一下，这是金尼尔斯的所长丁所。丁所好。丁所好。哦，我是实习生陈依依，他是实习生吴农宇。我们都是东大生物科学专业，研二。啊，不错不错，一看就是乖巧的孩子。丁所，近期情况，停尸间有2具尸体不见了。本来想请你们吃个饭，临时插了个会进来，改天吧。啊，小顾啊，带他们安顿好。走吧，这边。
宿舍在76楼，4楼有个餐厅，有需要你们可以自取。还有，晚上没事不要出来乱晃。好的，顾老师。陈依依，这你的房间。哦。晚安。晚安。走吧。邱小庄园夫妇被害案中，警方曾将妻子谢某旭列为嫌疑人调查，但一直未找到关键性证据，至今仍是悬案。哥，你记得5年前邱小庄园你们带走的那个谢某旭后来怎么样了吗？对不起。这是你房间。嗯。郭老师，晚安了。不想忍了，让我进去。你不要的。刚刚不小心蹭到门上新刷的漆了，实在忍不了了，借用一下你的洗手间。嗯。背影看着也有5、6成的相似，得想个招，不被他察觉的看看他是不是也有那个疤。对不起啊，我本来想试一下花洒的水量，没想到溅到你身上了，我帮你擦一下。裤子也湿了，要不也帮忙擦一下？今天的事我当作没发生过，希望你以后把心思都放在学术研究上，不要花在不恰当的地方上。哥，你打听谢新旭做什么？他叫谢新旭啊。就是我这2天实习嘛，很焦虑，所以老是做噩梦，老是梦到他那对渗人的眼珠子。
你经常梦到他，怎么现在才告诉我？因为我就是怕你现在这个反应，所以才不敢告诉你嘛。所以他现在到底什么情况嘛，哥？他4年前病死了。那我就安心了。哥，你看，我已经在这边非常安稳的安定下来，你不用担心哈，早点休息，晚安。监控坏掉了，没有拍到那2具尸体是怎么不见的。最快一定要封锁这个消息，把这栋楼所有的监控都调出来，不要放过任何线索。好。餐厅怎么没信号啊？刚刚肯定被顾老师误会，我在搞一些有的没的勾引他。嘎出天际啊！我的人你也配碰？